Hello， 大家好，我是花样万维小磊。本期视频呢，咱们来拍一个更换这个背光这个视频。我手上这一块屏呢，它这个问题呢是背光有特别大的白斑。我们调的这个白色的画面，大家可以看到我手指的这个位置呢，有特别亮、特别白的一个斑，然后特别显眼啊。这个屏呢，我们就需要换背光，然后这个型号呢是一款 LG 的型号。然后它的型号呢，这儿可以看得到。那么这个型号呢，我翻了一下呢，没有这个背光，所以说呢，我们就得去修一下。另外修的话，因为它如果修背光这个亮斑的话，需要更换背光里边这个导光板，而且这个型号的导光板呢又没有，因为每一款屏这个屏的型号不一样，它的导光板那个尺寸啦、大小、规格都不一样的，所以说导光板也没有。后来呢，我就决定给它导一个背光。怎么导呢？就是说我这边呢，找到一个好的背光。当然这个屏呢，它是一个 BOE 京东方的屏，也相当于说这俩屏的型号不一样，但是它的背光是好的，这块屏是个报废的。所以说我想把这个好屏，然后挪到这个背光上面来。我们可以亲眼的看到啊，这两款屏是不一样的。包括我们要翻过来的话，它这个背光接口的位置也是不一样的。这个背光的接口位置在这个位置，然后呢，另外一个背光的接口位置在这儿，而且背光接口的大小也不一样。所以说我们到时候导上去需要在背光接口这边进行飞线。同样的，再翻过来，咱们再看一下这两款不一样的地方。还有不一样的地方就是说，我们这个背光这个边框这儿也不一样。我们可以看到啊，这一款屏 LG 的这款屏，这个屏呢已经紧挨着这个边框了。包括它这边还有它的这个边，它这个屏紧挨着这个铁框了，而且这个背光呢，这个京东方的背光呢，这个边上呢有一个白边，有这个白边，所以说我们画上去，到时候需要把这个白边给它去掉。如果不去的话，到时候这个屏整体会向它的另两边会有偏差。如果有偏差的话，装到这个电脑上，回头会可能会出现它左右上下不均匀，所以说这个地方到时候咱们再修改一下。这个白框呢，我们要把它去掉，因为它刚才那个那个 LG 好屏上面它没有这个白框，所以说我们要先第一步把它去掉。现在呢，咱们将这个好的屏放到这个好的背光上面。放的时候呢，我们要将它这两个边对齐啊。就是说我们这个原装的屏之前呢是这个边跟这个边它是没有变，这个边特别小的，因为换出来的这个背光呢，它比较大，比我们刚才那个有亮斑的屏比较大。我们可以看到这儿多出一块来，同样的这边也多出一块来。这个不要紧啊，因为我们这个 LG 这个屏稍微偏小一点，刚才呢这个京东方的屏呢，它这个边区呢偏大了一点，这个就跟我们的手机差不多呢。因为之前我们的手机都知道，好多都会有一个边务区黑边，然后现在的手机呢，它四个边都贴近边了，就显示的画面都已经贴近边了。这个跟我们那个手机那个道理都是一样的。接下来呢，我们就将这个背光这边引出两根线。背光这边呢，它就是一组供电一组回路，所以说我们接两根线，然后接到主板这个背光供电的这个位置上面来，就接到这一块，对，相当于从这一块飞两根线，直接连接到这个背光接口这就可以了。咱们用这个比较细点的这个气泡线，这个气泡线呢它是绝缘的。然后呢，它这个背光接口呢这边有好多针呢，它这个背光接口这边我看了一下啊，它这边这3针呢它是这个供电的，然后这边有4组它是一个回路，也相当于这个背光呢它是并联的，然后并联了4组，所以说这4组咱们到时候给它焊到一块儿去。
还有一点呢，就是说我们这个支架这儿我们可以看到啊，这儿有一个小支架，然后这边呢还有个小支架。翻过来我们看一下啊，这俩支架这儿我们无法拧这个小螺丝了，也就是说这个逻辑板这边没法固定了。没法固定的话，我们再把它翻过来。它这逻辑板呢，这个边呢这一块是地，我们把这个地呢给它刮开，刮开之后跟这个铁架呢给它用焊锡丝给它连入。当然刮这个逻辑板这个位置呢，我们一定要刮这个地的位置啊，千万不要刮的是上面走的信号或者走的这个电压的位置，那样的话到时候直接就接这个支架这上面直接就接地了，相当于。就像这个样子啊，就像这个样子，我们把这个逻辑板到时候固定一下，然后另一个支架另一边也像这样，然后给它连一下。这个接口这儿呢，我们给它粘一层这个高温胶带，防止呢这个接口这个雅吸点这边跟这个逻辑板这边小电容给它碰的啊，我们给它粘一下。然后呢，这个接口这边我们固定好了，将这两根线呢接到这个逻辑板这边给背光供电的这块。那么这一块呢是给我们背光供电的部分。它这个是这个原装的背光接口这儿，咱们反过来。那么这两个点呢，它是给背光供电，它是正极。那么这4个点呢，它是负极。然后呢，咱们将这两根引出这个导线给它连到一块儿去。这样呢就可以了。我们把它连好了之后呢，这个多余的这个头呢，给它摘掉。线已经接好了，咱们现在给它插电看一下有没有亮，应该是没有问题的啊。OK， 现在呢是已经亮了啊。也没有问题，因为咱们找的这个背光呢是早之前就确定好它没有白斑的，现在已经换好了。接下来呢，把它这个丝边给它封一下就可以了。好了啊，咱们现在呢已经将这个屏的丝边给它封住了啊，那么这个屏呢就已经完整的修复了。那么大家如果遇到这种有亮斑需要更换背光，实在是没有相同型号的背光呢，也可以像我这样操作一把，虽然比较麻烦吧，但是也能修好。那么好了，本期的视频就到此结束了。喜欢视频的朋友呢，可以点个关注，谢谢。